台湾的朋友们，大陆的建商真的是疯掉了！现在头期款只需要3万块钱就可以拎包入住这个超级无敌漂亮的1线海景房哦，并且哦，现在建商承诺送你全屋豪华装潢了。这里交通位置呢非常的便利，去深圳还是去香港呢，都可以上我们的顺丰通道，只需要30分钟即可到达机场了。到底样品屋怎么样呢？让我们上去看看吧。一打开家门呢，就可以看到建商赠送给我们全屋的豪华装潢了。LDK 设计超宽阔的客餐一体厅，尽显豪宅风范哦。现在呢，108平做到了3房2厅2卫，最适合我们3代同堂一起居住了。那么我们的社区呢，自带超大游泳池跟各种生活机能，可谓一切应有尽有了。重点来咯，现在来买房，建商承诺送价值10万元的车位一个哦。如果你有心动，赶紧评论区找我哦。